建筑工地、养殖场、农村家里用车，想要能爬坡、能拉重货，还能翻斗自卸，那这台加长、加宽、加深的电动工程3轮，你一定要看看。货箱长1.4米，宽90公分，深45公分，总长2.6米，总宽90公分，2000瓦无刷纯铜电机，带负变速，一键翻斗自卸，载重1.5吨。工地可以运沙子、混凝土，养殖场能拉4粒清粪，农村还可以家用拉化肥、农作物，一车多用，轻松又省力。